那你要不要起来啦？来来来，自己呢？你要讲喽？应该都讲完了啦。来，啊不不不不，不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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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还是继续跟你们讲角色好了。等我去哈，其实我们这集快很准哦，快很准，很快结束哈，很快结束。那我们先赶快把角色还没讲的给你们看一下，好像是没有请下，下面技能一样参考一下哈，好像是有野灰，野灰也蛮帅的，你先看一下请假了好不好？我当时他是做一个龙这只应该还没讲，其实我对这只有点没印象。然后这四只一样都还没讲，鬼神吕布怎么自己冲上来了啦？吓人哦！来来来，盯看可不可以看到这只 BOSS。哦，对，打一波。哦，这一只应该是这次大奖了，大 boss。啊，完成了。这里就打这个给你们看。它很像有到三阶段吧，大家可以参考一下。好吗？它这是有三种吧。我没力再也出来了。再换一个。我觉得房间人数是随机的，是不是？48。